主后2022年7月初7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庇佑特善的性命。圣经帖撒罗尼迦前书第5章12节到28节。兄弟姊妹，请恁着敬重伫恁中间得着我，也是主拣选来指导甲劝勉恁遐个人。因为因所做的工，恁着用上大的敬意甲疼心对待因，恁家己着和睦相处。兄弟姊妹，阮苦劝恁着警戒贫惰的人，勉励无胆的人，帮赞软弱的人，对正人着宽容。恁着谨慎，毋通用歹报歹，着不时对着彼此以及所有的人做好事，着不时欢喜，着继续祈祷。无论甚物境遇，拢着感谢，因为这是上帝的旨意，爱恁这个属基督耶稣的人安尼做。毋通拍坏圣神的火，毋通藐视先知的话，事事着测验，好的着持守，一切的邪恶着弃杀。愿使平安的上帝亲身甲恁完全圣化，互恁的灵魂甲体，伫咱的主耶稣基督来临的时得到保全，无通嫌。呼召恁的上帝是信实，伊一定会完成这个事。兄弟姊妹，请为着阮祈祷，着用圣的三针，甲拢总的兄弟姊妹请安。阮奉主的名，吩咐恁着读这张批，互众兄弟姊妹听。愿咱的主耶稣基督恩典甲恁同在。庇佑特善的性命，伫咱的生活中有发生真侪美善的代志，毋过也难免得，也有出现真侪歹代志，破坏人甲人的关系。这段经文保罗讲到一寡议题，包含怎样对待教会领袖、兄弟姊妹，怎样彼此相款待，甲怎样对待教会外的人。这个拢是基督徒伫生活中怎样甲人应对直接的功课。我自细汉就踮基督化的家庭成长，搁伫教会团契生活中有真侪感动的经验。这个感动是大多数非基督徒学得体悟的。圣经中，上帝教示甲耶稣基督的榜样，拢是信徒学习的指标。因为耶稣基督先疼咱，互咱也会当彼此相疼。所以，耶稣基督的疼，互咱体悟到，一个会晓疼人的人，的确也是一个防疼的人。我的母亲是一位牧师，虽然伊是我的母亲，我还着时常提醒家己，伊是上帝的仆人。就算有时我甲伊意见无共，我也是会爱尊重伊，互彼此空间，互上帝同工，互阮会通伫生活中见证主。伫牧会过程中，遐个用疼相款待的兄弟姊妹甲同工，也是我服侍中上大的鼓励和安慰。虽然逐种因素互阮袂当各三字，毋过还通借用便捷的网络保持好的互动。目前我住的所在，厝边差不多拢毋是基督徒。拄当搬迁来遮的时，会当感受到厝边仔对我特别关注，其中有一两户无介友善的态度，互我真有压力。
该在伫拄着恶意诶时，拢会当伫基督中交托互主，求主赐智慧、勇气去面对。当然，我也爱调整家己诶生活，免得成做别人诶话柄。感谢主，搬迁到呾满4冬，进入第5冬诶生活。上帝恩典是我诶家庭上大诶保障。保罗劝勉帖撒罗尼迦诶信徒，爱活出上帝子民诶身份了后，接续教示因伫生活中着怎样对待别人，甲人建立美好诶人际关系。保罗提醒因爱谨慎，除了毋通用歹报歹，还着彼此关心，为别人诶好处设想。伫罗马书12章第9、19、12节，也通看到保罗有类似诶教示。这一切拢指向上帝诶旨意，是爱信徒远避恶行，选择美善。上帝诶旨意是基督徒应该持守诶善。保罗相信人诶性命会当因为信靠耶稣基督有转变，也就是讲，基督徒诶性命若甲耶稣基督诶性命结连，就会当展现出基督美善诶性命特质，阁会当向外延展，甲主内兄弟姊妹伫基督内面成做一家人，彼此有美好阁亲密诶关系。毋过，假使基督徒也是教会无活出即款诶生命特质，就袂当伫社区、部落成做美好诶见证，也无法度影响即个世界。默想，我诶生活样式和人际关系，是毋是有按照耶稣诶教示改变诶？有倒一寡是美善诶，倒一寡是毋好诶？我诶生活样式和人际关系，是毋是有按照耶稣诶教示改变？有倒一寡是美善诶，倒一寡是毋好诶？咱来祈祷，主耶稣基督，感谢你成做阮上好生命诶榜样。我愿意学习你，伫生活中努力活出合你心意诶样式。奉主诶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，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